给他一点时间，如果不够的话再加一颗。好，我这边你看，这边已经水已经跑出来哈。哇，好像芝麻粉哦。这已经绿茶粉，抹茶粉，像抹茶粉，抹茶果做出来，那个很漂亮。抹茶。摇一摇。平龙的为什么？你看这个玉米布的，瓶子漂亮。对，我现在在弄这个瓶子。可以。对啊，又是有冰的，对呀，怕热。对，那那已经解进去了，看这边。我们不知道是买什么的。是布丁吗？好小杯哦。是布丁，只是不知道买查理布朗。来，抹茶糖浆。养乐多啊。像它那个做起来就会很漂亮，因为它那个一点点的哈。蒟蒻冻。你是做一边已经生这个比较多，我刚刚谁做那个一点点的？刚刚有看到一个做一点点的。你可以拉它呀，一般都爱拉拉的。你真的要等到它自己慢慢像它如果拉的样，全部都效果更明显，它一下就有。肠胃也会蠕动，都变不过你这个没有熟，对，你这个没有熟。哇，大成功！哦，安尼你巴肚袂轻松咯。热水再冲就可以。巴肚袂轻松，再加落就轻松。啊，大家要小心不要撑到，你们要小心不要撑到。融了。洗掉就好了，可以了。可以了。嗯。拿起来，对，小心哦。